秋冬季节必吃的8道家常菜，最后一道绝了。第一道，白菜炖豆腐很多人都会做，但是真正会做的没有几个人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先在碗中打入4个公鸡蛋，用筷子快速的打散备用。锅中油热，倒入鸡蛋，小火慢慢煎，煎至2面微黄，再用铲子捣成小块。重点来了，一定要加入开水，这样才能激发出鸡蛋的鲜味。倒入豆腐，加盐、生抽调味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然后悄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最可爱了。小火炖上5分钟，倒入白菜继续炖3分钟，撒点蒜苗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白菜炖豆腐好吃又下饭。第二道，孩子挑食没胃口，你一定要学会给孩子做这道家常菜，清淡爽口不油腻，关键营养丰富。把去皮的黄瓜对半切开，再切成条，去除黄瓜，然后切成小块。虾仁加少许胡椒粉、料酒、淀粉抓匀，腌制入味。锅中水开，倒入虾仁，烫至变色捞出。油热放姜蒜末，倒入黄瓜，翻炒至断生后，倒入虾仁，调料只放盐和鸡精，最后淋入水淀粉翻炒几下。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安排起来。第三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要是做干锅花菜，千万不要焯水，也不要过油，只需要记住这几步，做出来的花菜脆爽好吃又下饭。首先花菜切成小朵，加1勺盐，然后加清水浸泡个10分钟，这样能有效的去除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花菜，把花菜的水分炒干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五花肉，煸炒出油脂，再放蒜末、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勺这个干锅酱，这个干锅酱很多饭店都在用，还可以用它做干锅鸡、干锅排骨，都很好吃。炒出酱香味后，倒入花菜，大火翻炒入味，再撒上1把大蒜叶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花菜脆嫩鲜香，比外面饭店的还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做干锅包菜直接下锅就是大错，亮水汪汪的，一点也不好吃。今天用我这个方法做出来，比饭店的味道还要好。首先用我的手把包菜撕成小块，只要叶子，中间的硬梗子留着腌咸菜。锅中油热，先下入包菜，这样煸炒过的包菜不爱出水，吃起来还更香。炒至7成熟，盛出备用。锅烧热，下入五花肉，给它煸炒出牛油，再放蒜末和干辣椒，调味非常的简单，只需2小勺。这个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不添加防腐剂，吃得更放心。用它做干锅花菜、干锅土豆，味道都很好吃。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，再下入包菜和1把大蒜叶，继续翻炒均匀入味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包菜清脆爽口又入味，米饭都能多吃3大碗。第五道，把五花肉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就是一道经典美食。下面就把详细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把五花肉蒸熟，再把它切成薄片。每天更新1道家常美食，麻烦您就点个赞支持鼓励一下我吧，非常感谢。油热放五花肉，开小火煸炒出油脂，多余的油留的炒个青菜，然后放姜蒜、小米椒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勺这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有辣